はい、次、若干、若干、多少有些、多少有些什么？若干の意見がある。多少有些意見。若干足りないところがあります。多少有点不足之处。多多少少，多少。那么其实呢，这两个词呢，它是读成音读的。但是呢，不要忘记，若这个词啊，还有其他音读。比如说，我这里补充的老弱男女，其实就是男女老少的意思啦。男女老少的意思，老还是念成老，但是呢，弱就不是念成甲克了，而是念成냐克。后面的男女啊，按照我们普通的念法呢，应该是念成男女。单独念的话，比如说不问男女，这份工作是不问男女，不问学历，不问国籍都可以，只要是人才都可以来应聘的。我们看到男女を問わず，但是在这里呢，不能念成老若男女，而是念成老若男女。老若男女，特别要注意这个词的读音。老若男女，比如说迪士尼乐园呢，是一个不问男女老少，大家都可以非常开心去玩一天的地方。ディズニーランドは老若男女を問わず、誰でも楽しめるところです。注意一下啊，若干繁生出来的老若男女这个词，よく覚えていてください。次，しゃっくり打嗝，しゃっくり。我们还有一种比较俗的说法叫做ゲップ，ゲップ也有这样的说法，是打嗝的意思。しゃっくりが出る就是打嗝的意思。次，しゃぶる是放在嘴巴里面，含在嘴巴里面吮吸的这种动作叫做しゃぶる，特别是比如说把一块糖含在口中，飴をしゃぶる，飴をしゃぶる。那或者呢，就小婴儿非常喜欢做的这个动作，指をしゃぶる。所以最主要就是记住这个动词它的意思就可以了。一般呢是不写汉字的。しゃれる，しゃれる。那么看到しゃれる，其实大家会想到一个词，就是おしゃれ，非常时髦的。比如说打扮的非常时髦的一个阿姨，おしゃれなおばさん，おしゃれなおばさん。动词形式呢，しゃれる，しゃれる，表示那种装扮的非常漂亮的，言行非常文雅大方的意思。この店は洋風で洋風是西洋风的，它对义词呢是和風。洋風の部屋就是有ベッド的，有床的。和風の部屋就是有榻榻米的。で、なかなか洒落ている。这家店啊，它是那种西洋风格的，非常的时髦漂亮。洒落たデザイン，非常雅致的、文雅的这种设计。洒落和おしゃれ大家放到一起去记。次，10结尾词表示用于数量重复数数的时候用的，比如说50の塔5层塔。20窓，20窓双层的窗户。那么下面还补充两个，比如说20苦，20苦双重痛苦，双重痛苦。20顎，这个大家应该猜得到，顎是下巴的意思，所以20顎就是双下巴。20顎。次，就学就学，那么就职呢？这个就職。那把它拆开来，就职这个词是念成自く，自动词还是他动词形式啊？自动词形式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般找工作可以用就职可以用職に就く，職に就く。好，就学率就学率
就学率，比如说出生率、出生率或者是出生率都可以。什么什么率？两个都可以啊，是出生率或是出生率都可以。下面的就学年齢，就学年齢就学的年龄，就学年龄。所以这个词呢，其实我希望大家记住的一个是它的音读音，就学、就学这两个字，还有它的训读音，念成つく。次、従業員，従業員是工作人员的意思。従事从事。那么这个词呢，我把它拆开来，上面是音读，下面是训读，看看它的训读部分，念成西他が自动词形式。自动词形式，所以经常我们采用的形式呢，就是に従う，に従う。遵从上司的命令，上司の命令に従う。反义词，反抗、违背上司的命令。上司の命令に逆らう。逆らう。はい、次、修繕、修理的意思，修理、修缮。当然，修理呢，我们可以直接说成修理する。修理する。修繕是一个比较正式的一种说法。修繕。屋根を修繕する。修理屋顶。修復、修复破损。修复破损。其实呢，我举修繕这个词啊，也是希望大家可以掌握这个词的读音，也就是修缮的缮，它的训读读音，念成つくろう。つくろう，这也是考试当中的重点。当然，在2级考试当中呢，它绝对不会给你日语汉字，因为一看日语汉字就知道了哦，修缮的意思。它可能会直接出假名，然后让你回忆啊，到底它是怎么写日语汉字，到底是什么意思。はい、次、渋滞、渋滞、性命攸关的境地。渋滞に陥った，陷入了病危的状态。渋滞，比如说出了某个交通事故的这个司机呢，撞车的司機呢，现在今渋滞になっている。渋滞に陥る。同音异义词有一个交通渋滞の渋滞，交通堵塞的这个停滞不前、堵塞、塞车，叫做渋滞。这个胎呢，其实我们看到过的，比如说在哪里呀？胎在，表示暂时停留，暂时停留。比如说，这次你来中国准备停留多久啊？暂时停留，不是在这里常住的。どのくらい滞在するつもりですか？どのくらい滞在するつもりですか？这个时候就用滞在，滞在。我们再来看看渋滞の渋，前面我们在学，比如说数复数的时候，就双下巴叫二重顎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双重痛苦，二重苦，这是念重的。还有我们说的重要是念成重要，重要。重劳动，重労働，重労働，大家一定要掌握开头的这个词，重労働。比如说，我觉得帮我的 pet 宠物，我家养的宠物洗个澡啊，是一个重大的体力活，是个重劳动、重体力活，重労働，你可以这么说。重労働。还有呢，去迪士尼乐园玩像一整天啊，我觉得也是一种重労働，都可以用在我们平时的日常生活的对话当中。好，那这部分单词呢，我们就先说明到这里了，稍微休息一下吧。